值此2024年新春佳节到来之际，我们在距离地球近400公里的中国空间站，祝福伟大祖国龙腾虎跃，繁荣昌盛，祝福全国各族人民龙年大吉，顺遂安康。明年让我们卯足干劲，携手奋斗，把我们的祖国建设好，发展好。神舟17号乘组在中国空间站给大家拜年了。